人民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安嘎。今天我们一起来欣赏唐末五代诗人王贞白创作的《白鹿洞二首·其一》。读书不觉已春深，一寸光阴一寸金，不是道人来隐笑，周情恐思正追寻。作者读书入神，感觉时间总是不够用，不知不觉中春天快过去了。这首诗以金子喻光阴，劝勉世人惜时如金。潜心求知，因疫情宅在家里的朋友们，不妨认真读上几本好书，让精神世界丰富起来，感受生活的充实与快乐。